Not long ago, I woke up and prepared to study the scriptures. 不久以前，我早上醒来之后准备研读经文。我拿起智慧型手机，坐在床边的椅子上，想要打开福音图书馆的应用程式。我将手机解锁，正要开始研读的时候，看到夜里收到六则简讯和电子邮件的通知。我心想，先快速的查询这些讯息，再开始读经文。结果两个小时后，我还在阅读简讯、电子邮件、新闻摘要和社群媒体贴文。等我发现的时候，时间已经晚了，便慌忙的赶着出门前的准备。那天早上，我错过了经文的研读，结果也没有得到我所期望的灵性滋养。相信许多人都有类似的经验。现在科技在许多方面造福了我们，让我们能与家人朋友联系，取得资讯和世界各地最新的时事，但也可能让我们忽略掉最重要的连结，也就是与上天的连结。我要重述先知罗素·纳逊会长的话，他说，我们生活在一个复杂、越来越有争议的世界里，随时都有可使用的社群媒体和24小时循环播放的新闻，用连续不断的信息轰炸我们。如果我们还希望筛选无数的声音和攻击真理的世人哲学，就必须学习接受启示。罗素·纳尔逊会长继续警告说，在未来的日子，如果没有圣灵持续的指引、指示和安慰的影响力，我们不可能在灵性上存活。多年前，培道班会长谈到有一群鹿被大雪围困在天然栖息地以外的地方，眼看就要饿死了。有些好心的人为了拯救那些鹿，载了好几卡车的干草堆放在四周附近。虽然这不是鹿平常吃的东西，但他们希望至少能够帮助这些鹿度过冬天。遗憾的是，他们后来发现大多数的鹿都死了。那些鹿吃了干草，但却没有得到滋养。他们吃饱了肚子，却饿死了。我们在资讯时代饱受各种资讯轰炸，其中许多讯息在灵性上就像喂干草给鹿吃一样，我们可以一整天吃个不停，却得不到滋养。我们要从何处得到真正的灵性滋养呢？这往往不是从涉略社群媒体而来。我们若一直紧握着铁杆，在圣约道路上努力前进，并领受生命树的果子，就会得到滋养。也就是我们必须每天刻意花点时间，切断与世界的连结，与上天连结。李海在梦中看见有人在领受果子后，由于受到广夏及世人的骄傲的影响，便放弃了那果子。年轻人可能在后期圣徒家庭中长大，参加所有应当参加的教会聚会的课程，甚至参与圣殿教仪之后，却又离开，走入净土失踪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许多时候是因为他们可能在灵性上敷衍了事，并没有真正的归信。他们得到慰藉，却没有得到滋养。相反的，我们也见到你们当中有许多坚强、开朗又忠信的年轻后期圣徒。你们知道自己是神的儿女，他们有一件事工要你去做。你们尽心、尽能、尽意、尽力爱神，你们遵守圣约，为人服务，从家中开始做起。你们运用信心悔改，并每天改进，这为你们带来持久的喜悦。身为救主真正的信徒，你们正在准备接受圣殿的祝福和其他机会。你们也在帮助世人准备好迎接主的第二次来临，邀请他人归向基督，接受他的赎罪所带来的祝福。你们与上天连结。是的，你们面临许多挑战，但每个世代都是如此。现在是我们的时代，我们必须保持忠信，不要没有信心。我见证主知道我们的挑战，
他正透过纳逊会长的领导，帮助我们准备好迎向挑战。我相信先知最近的这项呼吁及教会要以家庭为中心，由我们在教会内所做的事从旁辅助，其目的就是要帮助我们在这个缺乏灵性滋养的时代存活甚至茁壮。教会要以家庭为中心是什么意思？世界各地的家庭看起来可能有很大的不同，你所属的家庭也许在教会有许多世代了，或许你是家中唯一的教会成员，你也许已经结婚或仍然单身，家里有孩子或没有孩子。无论你的环境如何，你都可以使你的家庭成为学习福音和遵行福音的中心。这的确意味着你要为自己的归信和灵性成长负起责任，这意味着要跟从纳尔逊会长的忠顾，使自己的家转变成信心的圣所。撒旦会企图要你相信你不需要灵性滋养，或者狡猾地告诉你可以等一下。他精通各样让人分心、使人拖延的手段。他会要你注意一些看似紧急，但实际上并不是那么重要的事物。他会要你为许多的事思虑烦扰，以致忽略那不可少的一件。我非常感激我有良好的父母，他们在家中用持续不断的灵性滋养、慈爱关系和有益身心的娱乐来教养我们。他们在我们年轻的时候所做的教导对我有很大的帮助。父母们，请和你的孩子建立稳固的关系，他们需要你们拨出更多的时间而非更少。你们这样做的时候，教会会从旁辅助。我们在教会的经验可以补强家中所提供的灵性滋养。今年至今，我们已经在主日学和初级会看到这样的教会辅助。我们将会在亚伦圣职和女青年聚会中看到更多。明年一月开始，这些聚会的课程将会做些微的调整，重点仍放在相关的福音主题，但是这些主题将会和来跟从我供个人和家庭使用一致。这是一个微小的改变，却会对青少年的灵性滋养产生很大的影响。教会还会提供哪些其他的辅助呢？我们在教会领受圣餐，帮助我们每周重新立下对救主的承诺。我们在教会中与其他立下相同承诺的信徒聚集在一起。我们会与同为基督门徒的弟兄姐妹所培养的友爱关系，会成为一股力量，支持我们以家庭为中心的门徒身份。我14岁的时候，全家搬到一处新的社区。你可能觉得这似乎不是什么可怕的悲剧，但是当时我看来这十分可怕。它意味着周围的人都不是我认识的人，也意味着知会里面其他的男青年就读的学校的跟我不一样。14岁的我那时认为，我父母亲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我觉得我自己的生活毁了。但是透过男青年活动，我跟定额组的其他成员建立起关系，他们成为我的朋友。此外，主教团成员和亚伦圣职顾问也开始特别关心我的生活。他们参加我的体育活动，他们写卡片鼓励我，我至今还保留着。在我去上大学和传教的时候，他们仍继续跟我联系。其中一位还在我返乡的时候到机场接我。我永远感激这些好弟兄和他们的爱和高度的期许。他们指引我天堂的方向，我的生活变得开朗、幸福又快乐。我们身为领袖和父母，要如何帮助青少年知道他们在圣约道路上并不孤单呢？除了建立个人关系以外，我们要邀请他们参加大大小小的团体活动，从巩固青年大会、青少年露营到每周的定额组或班级活动。这些团体活动可以帮助青少年建立信心，看出自己正在参与聚集以色列的伟大事工，绝不要低估与其他也在努力变得坚强人聚在一起所产生的力量。主教和其他领袖，请专注在滋养智慧里面的儿童和青少年，他们需要你们拨出更多的时间而非更少。无论你是领袖、邻居、定额组成员，或只是
圣徒同工，如果你们有机会接触某个年轻人的生活，就要帮助他们与上天连结。你的影响力可能是那位年轻人所需要的教会辅助。弟兄姐妹们，我见证耶稣基督是这教会的元首，他正在启发我们的领袖，引导我们做出所需要的灵性滋养，得以在这个后期时代存活和茁壮。这样的灵性滋养会帮助我们保持忠信，不至于没有信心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